本期视频由房大师特约播出，加拿大最大华人找房买房平台，找房就上房大师。大家好，欢迎收看加拿大华人聚焦，每天了解加拿大多一点。本期视频由多伦多地产经纪夏一南为我们解读大多地区2021年5月份的房市表现。5月份大多地区房市数据如何？2021年5月份总体的平均价格数字上还是在继续上升，达到了历史最高点110.08万。那么这个数字的话呢，在大多伦多地区也是第一次达到了110万以上。上一个高点是2021年的3月份，也就是两个月以前。那么那个时候的话呢是109.7万，差一点点到110万。五月份的平均价格终于突破了110万大关。成交量方面的话呢，2021年5月份的成交量在大多伦多地区一共是11,951套，差不多12,000套。那么很多人说这个月成交量下降了，跟过去两个月相比确实有下降。最高点2021年3月份是15,600套，5月份的这个12,000套跟最高点差了大概3,600套的距离。那么4月份的话呢是13,600套，差不多是3月跟5月的之间。很多人觉得5月份的成交量非常低迷，但是如果我们纵观历史的话，其实在2021年之前最高的成交量就是2017年的3月份，也就是外国买家税在大多伦多地区执行之前的那一个月。2017年3月份的成交量也是12,000套。说今年5月份这12,000套的成交量虽然跟前两个月相比比较低迷，但是纵观历史还是跟历史上曾经的最高的一个月不相上下。过去两个月成交量平均每个月下降大概不到2,000套，四月份比三月份下降了2,000套，那么五月份比四月份又下降了1,600套。但与此同时，如果我们跟上盘量同时来比较的话，五月份的上盘量也比前两个月低了不少，就是说新上盘量的下降的速度实际上是大于销售量下降的速度。所以总体来讲的话呢，这个市场的这个平衡还是存在的，因为现在是买家跟卖家同时都在收手，那么市场跟之前两个月相比处于一个相对比较平静的状态。很多房源在五月份这个月出现的是两个极端的情况，一种是卖家比较着急出手的，在很多情况下我们都发现成交价钱确实比四月跟三月份有所下降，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卖家完全不理会这个市场的变化，还是坚持自己的心理价位。那么在某些情况下我们也发现，如果这个房子的状况非常的良好，那么有很多的优点的话呢，还是有很多的案例在五月份卖家还是卖到了三月份的这个高价。市场上的库存量目前在五月份总量是12,200套，那么这个库存量的话呢跟去年的五月份是差不太多。那么在去年的高点，也就是说九月份的时候，库存量是18,000套，也就是说目前的库存量是去年高点的大概2/3这个水平，还是处于一个库存量选择比较少的一个状态。那么现在的月化库存量在大多伦多地区总体达到了1，这个数字跟三月份的0.68相比来讲的话，还是更偏向于买家一点。但是总体来讲的话呢，月化库存量一还是属于卖家市场。公寓市场出现了怎样的变化？公寓市场在过去的一个月最大的变化其实是它的租金。那么普遍来讲的话，五月份的公寓租金可以明显看到比四月份有所上升。那么尤其是在学校周围，它的这个租金上升的幅度大概在100块钱左右。夏天租房旺季的来临，相信对于公寓的租金未来三个月6、7、8应该还是一个上涨的回暖趋势。五月份公寓的成交价比四月份有所下滑，从四月份的69.2万降到了68.2万，也就是平均价格降了10,000块钱。五月份公寓成交价格有所下降的主要原因是因为销售量和上市量的不平衡。五月份的公寓成交量是2700套，跟四月份的3300套相比有所下降，
但是五月份的公寓上盘量跟四月份比几乎变化不大，所以就造成了五月份公寓的库存量是跟四月份相比有明显的上升趋势，大概上升了600多套，从3200套到达3800多套。那么这个时候的话呢，由于库存量的增加，那么就增加了买家的选择，那么大家在出价的时候就会相对保守。有一个很好的例子，就是我们上星期成交的一套公寓，那么它周围的类似单元其实在过去两个月都是在62万、63万左右成交。那么这个卖家上市的时候，因为周围的上市的房源增多，它的话呢就并没有涉及抢 offer， 它叫价59万9。那么当时我们看到之后的话呢，因为买家也非常喜欢这个单元，一直在等这个楼的这个户型，所以说他就很快的给了一个出价，比他的叫价大概低了4000块钱成交啊，也就是59万5的这么一个价位。那么其实这个卖家的话呢，他也是因为担心周围的库存量增多导致他之后不好卖，所以说他也就急于成交。但是其实的话呢，当我们在等这个大楼管理报告的这个过程中，卖家后来发现其实他这个单元是非常好卖的，后来又有好几个买家来询问，都非常认真，而且愿意出到61、62万的价格。但是他因为当时比较担心最近的市场的变化，所以说很快的就上市一天就卖给了我们的买家。虽然说这个卖家也是最后有点后悔，他卖的有点过快，但是的话呢，也能体现出来最近卖家的这个信心有所下降，尤其是在公寓市场。所以的话呢，最近其实有很多这种公寓的买家，他们拿到的deal还是非常好的。公寓量价齐跌的主要原因是什么？我认为公寓之所以价格和销量在五月份都同时下降的一个原因，是因为它在三月跟四月份刚刚突破了历史高点。大家还记得2020年的二月份，当时是公寓市场最火热的时候，那个时候的话呢，大多伦多的平均的公寓房价是66万6。在刚刚过去的四月份，公寓的价格超过了2020年二月份的66万6的价格，达到了69万1。也就是说，公寓的话呢，在最近的这两个月创了新高，达到了历史最高价。在这个时候的话呢，很多的之前想卖公寓的卖家看到了这个消息，都觉得会比较鼓舞人心。加上这个政策的变化，还有即将来临的压力测试，也觉得这个时候是一个最好的出手自己的公寓的时间。因为疫情的过程中，其实对公寓的影响是最大的，所以说很多卖家的话呢，其实之前想卖但是并没有卖他的公寓。那么在看到了三月四月份公寓超过了当年的这个高点的话呢，其实很多当年被套住的卖家在这个时候也是想解套，或者的话呢，一直在观望市场的公寓卖家也都在四月份五月份想把公寓在现在的创的新高的高点把它卖出去，所以就造成了五月份的这个公寓上市量是总体比较高的，并没有比四月份更低。那么由于最近这一个月市场风向的一个转变，再加上即将要来的压力测试和一些其他的消息，让公寓的投资者最近是望而止步，都想再看一下这个市场的反应。而且的话呢，因为公寓的总价比较低，它的投资者的比例是相对高的，由于最近其他的投资市场的表现都差强人意，比如说股票市场，那么这个时候的话呢，很多投资者资金储备在多少程度上受到了一些影响，还有投资者的一些信心可能跟之前的二月三月比也相对降低。那么这个时候的话呢，它对于公寓的这个投资者比较多的一个市场，在五月份它的这个速度放缓也是非常可以理解。那么在未来几个月，我觉得公寓的投资者可能会相对比较保守，而大家的话呢，要继续看到租金的回暖才会带给投资者更多的信心，也许在今年的秋天重新参与到这个市场。而未来几个月的话呢，我相信有很多的投资者是处于一个观望的状态。五月份拉动房市的主力房型是什么？主要带动房市上涨的房型还是独立屋、半独立、townhouse 这些服役后的户型。独立屋来讲的话，大多伦多地区五月份它的平均价格从四月份的
138.7万，涨到了5月份的141.5万，这个价格的话呢，也是历史新高。那么给大伙一个参照物，就是2017年的3月份是独立屋市场曾经的最高点，当时的话呢，大多伦多地区的平均价格是121万，而今天5月份的独立屋市场是142万，那么大家可以感受一下它这个差别。当然的话呢，在不同的区域回暖的程度是不一样的，比如说在约克区，包括咱们华人比较常见的 Markham、Richmond Hill、Vaughan 这些区域，平均价格目前独立屋是159万，2017年的高点是145万。那么这个差距的话呢，其实相比来讲的话，并没有说特别大。但是如果说咱们看到了西区，比如说 Houghton 区，包括了 Oakville、Burlington 那个方向，现在的这个平均价格是152万，当年的最高点在2017年三月份是125万，涨幅就快接近了30万。就这个差别，大家可以看出来，在不同的区域，它的差别还是很大的。虽然平均增长是20万左右，但是有些区域是涨了30万，有些区域只涨了10万，跟当年的这个高点相比来讲的话，所以大家可以看到，投资房产不同的区域表现还是非常不一样的。独立屋的销量5月份虽然跟4月份比有了一点下降，从6500套降到了5700套，但是上盘量的下降也是非常明显的，从4月份的10000套下降到了5月份的8800套。就大家可以看到，上盘量的这个下降的这个速度，其实是比销量的下降速度要快不少的，也就造成了独立屋的这个房源还是继续短缺。目前的五月份的库存量只有5600套，那么跟去年五月份做个比较的话。那么去年五月份，大家知道那个时候其实疫情刚刚开始，它的这个库存量是非常非常低的，就是说那个时候其实没有很多人想去卖独立屋，总体卖房的人也不是很多，因为疫情刚开始大家都不太敢动作。那么即使跟去年疫情期间非常低的库存量比，目前的独立屋库存量比那个时候还要再低800套，所以的话呢，造成了目前的这个总体独立屋的月化库存量是 0.99， 也是在历史上的一个比较低的数字。虽然五月份独立屋的总体价钱表现是不错的，但是的话呢，不同区域的表现其实上是有一些差别的。五月份表现好的区域实际上跟之前几个月并不同，之前的几个月的话呢，是多伦多周边的905地区的独立屋上涨速度最快，但是的话呢，五月份其实这多伦多周边905地区市场并没有那么火热，甚至很多地区的独立屋它的这个销售还是相对比较缓慢的。那表现比较好的区域反而是多伦多内部一些传统上比较贵的一些区域，比如说 Lawrence Park、 Young Eglinton、 Midtown 这些区域，它在五月份的表现实际上是出奇的好。那么在北边的话呢，举个例子，比如说 Richmond Hill 的富豪山庄，在这个区域的话呢，它的房价总体历史上也是比较贵的，在二月份三月份的话呢，也创造了好几个销售的这个价钱高点，但是在五月份的话呢，市场就相对比较冷淡，很多房子都无人问津。而我们自己的客户的话呢，也是在五月份在富豪山庄买到了一套性价比非常非常高的房子，这套房子本身有很多优点，但是它的价钱卖到了富豪山庄过去6个月最低的价钱之一。另外一个房型大家比较关注的就是我们的半独立和 townhouse 市场，我们把这两个市场综合到一起的话呢，可以看到五月份它的这个价格实际上跟四月份是完全没有变化，平均来讲上盘量和销售量的话呢，也是在同时下降。那么我们也注意到，其实在五月份 townhouse 和半独立市场也出现了一些比较好的 deal， 比如说我们客户在 Oakville 买到了一套 townhouse， 之前在三月份的时候的话呢，类似的房型至少要卖到115万，而我们在抢 offer 那天 offer 的数量的话呢，其实并没有很多，那么我们最后的成交价格只有104万，这个差别跟两个月之前就能差10万的差别，我觉得还是非常值得注意的。这个区域的话呢，它的租金其实现在还是在一个上涨的趋势，我们上个月就在这个区域帮其中的一个客户把他的一个1300多尺的 townhouse 租到了3600块钱的天价租金。这个房子如果说是100万出头买下来，租到3600的话，租售比的比例在大多伦多地区其他的区域相比还是非常好的一个比例。
五月份还有一个比较值得注意的现象，就是因为天气的转暖，大家的话呢，其实对于北边的湖边的这种度假屋的这个需求又开始回升。当然在其实在过去的这一年，度假屋的表现都是非常不错的，甚至很多2019年可能40万买的房子，2020年或者今年都卖到了六七十万甚至80万的这个价格。很值得一提的一个案例，就是在离多伦多北边一个半小时的一个湖边，有一块地，这块地的话呢，大概就是50多乘以140，大概这么一块地，上面有一个非常小的一个破平房，几乎没有办法住人了，就是需要马上扒掉重建这种情况。卖家的叫价是42.5万，因为这个房子的话呢，相当于是一个遗产房，儿女帮着过世的这个父母去拍卖，它的叫价比较低，也吸引来了很多的买家。因为是遗产房，卖家不提供任何的保修或者 warranty， 基本上就是房子所见即所得。那么你自己去提前做好自己的研究，基本上卖家的要求都是要 firm offer。那么很多人会觉得这样的一个遗产房售价可能会能捡个漏，结果的话呢，这个房子来了25个 offer， 最后以80万的价格成交，也就是说叫价42.5万，最后成交80万，而且就是一块地，上面这个房子还需要扒着重建，这个也体现了大家对于湖边度假屋的一种需求。在当下市场，你有什么建议给大家呢？我个人认为未来的6到12个月可能是市场波动相对会比较大的一段时间。那么在这个时候的话呢，如果你是目前市场上的买家，你要知道目前的市场的价位跟当年的高点相比是会相对低一些，但是很有可能你所选中的房子的卖家的期望值并没有根据目前的市场状况而调整。那么这个时候作为买家，我的建议是不要去钻那个牛角尖。如果说这个卖家实在不行的话，那么就继续去谈其他的这个类似的房型，因为总有一个卖家他的期望值能更相对符合目前的市场状况，而并不是说还活在三月份的一个市场的状况里面。所以在这个时候的话呢，多去尝试，多去看一些不同的选择，你应该能找到比过去几个月更好的一些 deal。那么尤其是如果你是刚需的买家，需要买自住房的话呢，在目前的市场，其实由于抢 offer 的这个数量并不是很多，而且不抢 offer 的房子的数量也大大增加，其实对于刚需的买家，你的这个选择增多是一个比较好的时机。如果你的贷款首付各方面都准备的比较好，那么也是一个不错的入手时机。你只要不要去跟那些个别的活在三月份的卖家去死磕的话，你总能找到一些相对比较合理的一些好的 deal。 好的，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关注加拿大华人聚焦，每天了解加拿大多一点，我们下期再见。